Hey everyone, welcome back. Today we're going to learn lesson 33 out of darkness. 欢迎回来，我们今天来讲的是第33课，谋问贼啊，只有一课，第33课，冲出黑暗， out of darkness. This is really, really exciting story. It's a growth story. So, at the very beginning, let's watch the slide first. OK, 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第一个环节，看动画，听故事， lesson 33.Nearly a week passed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explain what had happened to her. One afternoon, she set out from the coast in a small boat and was caught in a storm. Towards evening, the boat struck a rock and the girl jumped into the sea. Then she swam to the shore after spending the whole night in the water.During that time, she covered a distance of 8 miles. Early next morning, she saw a light ahead. She knew she was near the shore because the light was high up on the cliffs. On arriving at the shore, the girl struggled up the cliff towards the light she had seen.That was all she remembered. When she woke up a day later, she found herself in hospital. Okay, after flash, let's learn the text. 好了，我们这个视频看完之后呢，跟楚楚一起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这篇文章 Lesson 33. 那么这篇文章的写的手法以及这个文章当中非常棒的一些句型和语法点是什么呢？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Okay, 进入我们的第二个环节，最精彩的听楚帅评课文。OK, Lesson 33, 那么34个一上来之后呢，这个作者给大家是这么来描述的，首先是一个小姑娘，她在病床上，然后回忆她的事情，所以是 Nearly a week passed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explain what had happened to her. 这个第一个小句特别难懂哈，我们给大家解析这个小句子哈，什么叫做 Nearly a week passed before? 这个句上来是没有一个主语的句子吧，她先给了一个时间词叫做 Nearly a week passed.首先是说已经过去一周了，然后呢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就说两个事件，他先交代第一个事件就是在一周过去之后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explain, 说在这个小姑娘解释发生了什么事情之前已经过去一周，哎，这个话说特别的拗口，所以这篇文章应该算是新二当中比较复杂的，因为一上来就很多学生可能读不懂这句话什么意思，我们再次给大家解释一下哈。 Nearly a week passed,最关键词就是 before, 那么 before 这个词什么呢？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explain what had happened, 你就完全可以把后面的统通这些句全部当作不存在，就说 before A, 就说在 A 之前已经过去一周了，那其实言外之意就是说是一周之后才有了 A 这个动作，大家听懂了吗？那么 A 是什么呢？ A 就是 the girl was able to explain what had happened to her,这个女孩可以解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 We know that a person who was unconscious, he or she could not tell us what happened to her, right? 我们说如果一个人处于无意识状态，就是他失眠了，或者说那个他各种的失去了各种的一些知觉的时候，那他肯定没法解释到底身上发生什么事情了吧，所以我们才会说这个事情是在他一周之后才知道，因此我们这个句特别怪，那我们来插进去，就是我们来回过去哈，就是 Nearly a week passed,怎么了呢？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do something, 在这个女孩可以有能力解释之前已经过去一周了，就这意思，大家听懂了吗？好，我们再次把这个小句来给大家攻克一下哈。首先第一个单词就是 nearly 这个词，那么 nearly 这个词在语法当中是一个小的小点，因为 nearly means almost, 就是几乎的意思，它是一个表达一个模糊但是又不是很精确的一个小词，就是差不多的意思 nearly, 然后 pass 这个词大家记住了，pass 我们都学的这个词，很多学生特别喜欢 pass 吧，及格的意思，对吧？我们经常说写这儿哈 pass the exam, 我们经常说那个考试一定要及格，那么其实 pass 第一意思是表示通过的意思，通过考试的意思，那么这里的 pass 的意思不代表是通过，而是表示什么呀？过去的意思，所以说已经一周过去了，然后这个小姑娘才知道才醒过来发生了什么事情告诉大家，那么所以这个小句子就复杂之处在这里，我说清楚了吗？好，我们一起来把这个句子第一个句子跟我来重复出来。 OK, retell it. So, how long time? 多长时间来着？ A week.
但是不是那么精确，叫怎么样 ？Nearly a week， 哎，非常棒，插入这个 nearly a week passed， 已经将近一周过去了。Before the girl， 就是在这个女孩知道这个事情之前，已经过去一周了，所以连起来就是 nearly a week passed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explain what had happened to her。好，接下来一个非常重要的小语法点之就是 happen to 这个词用法。大家可以做好笔记啊。那么 happen 这个词会经常跟 to 这个小介词搭配在一起来表示发生在谁的身上，所以这个 happen to 就表示发生在他身上。那么因此其实作者用这么一句话就是来描述那么可能在一周之前的某个时间发生了一件可怕的事情吧，要不然他怎么会昏迷这么长时间，对不对？那么所以这个记住了 happen to somebody。 你比如说最近呢我发生了一个小故事，你可以说是 something happened to me，就可明显，所以 happen to 就表示发生在谁身上。那么因此连起来这句话就是表示已经一周过去了，这个小姑娘才可以有能力向我们解释到底在她身上发生了什么事情。好了，我们把连起来，发生的事情 happen to her， 但在很早很早之前就是 had happened to her。 OK， 好，第一句连起来， Nearly a week passed before the girl was able to tell us 或者是 explainWhat had happened to her? 好，这是我们第一小句子。所以第一小句的语法点知识有第一个是 nearly 的用法，还有 past 的用法。接下来就是 be able to， 这个我们在前面有讲过。be able to 表示有能力的意思。你想，你都昏迷，哪有能力说话呀？所以说，终于有能力说话了。be able to explain， 解释解释什么呢 ？What had happened to her? 这个第一个小句大家做好笔记了。那么第一个小句子其实这里面就是一个宾语从句在里面隐含着。那由谁引导的呢？由 explain 引导的，然后这里面充当连词的是 what， 那么所以我记得前面一个讲过嘛， tell me why you did that， 告诉为什么这么做，那么这个也是你给我解释发生了什么事情，就是 explain what had happened to her， 这就是一个宾语从句。 OK， 好，第一个小句子，终于一周之后呢，他可以告诉我们发生之事，所以这个作者上来就来了一个大的伏笔吧。那么抛开我们的语法之后，我们来看这个作者的写作手法也是非常的赞，他上来先吊了读者的胃口吧。你发新二文章都是这样子，这就是一篇好的文章，你自己写文章也应该像这样的埋一脚伏笔，先不要告诉读者你要说什么，所以先让读者去引起的 curious 好奇心，嗯，发生什么了？ What happened？ 怎么？我们看后面才可以解释了，怎么了呢？ What happened？ 嗯，所以开始回顾了。 One afternoon， 所以这个我们打停住一下，这个其实在语文当中的写作说法叫什么？是正序还是这个倒序来着？倒序吧。你看他先说一周之后他才醒过来解释发生什么，然后再倒回去说那是一天的一个下午。 One afternoon she set out from the coast in a small boat and was caughtIn a storm， 啊，是这么回事。那有一个下午呢，他从一个海岸出发。好，第一个小的语法知识就是 set out 这个词。set out 这个用法，我们在新二里面出现了很多次，因为新二课文里面多次提到过发生在海上的故事。那么，所以跟海上相关故事一定离不开出发这个词，就是 set 这个词。由 set 引导的一个小词组叫 set out， 这是出发的意思。set out， 那么从哪儿出发？大家千万记住，一定要加上这个小介词 from。不然你都不知道你从哪儿来的。你比如说我从那个普茨茅斯出发，就是 set out from Portsmouth。 大家记得那个 Captain Ellis 那个船长的故事吗？还记得吧，对不对？那么所以像这个小介词 from 的用法，大家要牢牢记住，就是你从哪里出发，这个介词永远不会变，就是 from。 那我从家出发呢， I set out from my home 不就可以了吗？对不对？好，这个小语法记住哈。有一天下午呢，他从一个海岸出发， set out from the coast，然后怎么出发呢？坐在一条小船，那么用那个 in a small boat。 所以你看他通过两个小介词将这个一句话全部连在了一起，就是一天下午他乘坐一个小船从一个海岸出发了，然后一出发之后没多久就倒霉了。 was caught in a storm， 用了一个非常地道的说法，就是我们都说这个 catch 的意思是表示抓的意思吧，那么 be caught 就是一个被动语态吧，那么被抓了，被谁抓了呀？ storm。哎，这是个非常拟人的手法吧，所以这个句子我们就翻译成不能说他被一个风暴抓了吧，就是他什么呀，他遇上暴风雨了吧。我们说在海上出海最怕就是刮风下雨吧，如果再来猛点 storm 那完了，就肯定基本上九死一生，因为太容易发生海啸啊，翻船上各种啊，船就翻，然后人必死无疑啊。所以说很不幸的是 she was caught in a storm， 他不幸遇到了大风暴。
这回才哦，原来第一句话说 she was able to tell us or to, she was able to explain what happened 啊、哦，原来这么回事，为什么小姑娘昏迷了一星期啊？因为她是在海上遇到了海难。好，所以第二小句话就慢慢给我们拨开了这个小的这个细沙，让我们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那么原来是这么回事 time 来，我们按照叙事方法倒叙回去 time one afternoon who she the little girl what set out from the coast how in a small boat what happened was caught in a storm 大家记住了吗？所以像我这样能够像楚帅一样能够通过 time who whathow 以及 what happened 这五点来把这个句子全部一点点的信息抠出来，我们抠的细一些 OK， 所以两个句子我们搞定了已经。 One afternoon she set out from the coast in a small boat not a ship and was caught in a storm。 那么这里再次强调这个小语法知识，就是用一个被动语态来表达遇到了暴风雨 was caught in a storm OK。